我这一辈子看过太多吃错东西的人。什么叫吃错？你以为那是保命的，结果是害命的；你以为那是养生的，结果却是养病的。这就是吃错。很多人早上醒来，第一件事不是感恩天地，先养气养神，而是端起一碗热腾腾的燕麦粥，满心以为自己做了件对身体有益的大事。我看了真的摇头，真是摇头。我不是随便讲话，我是几十年看诊教学、临床救人无数之后说出来的话。燕麦你以为是营养佳品，我告诉你，它其实是慢性伤身的凶手之一。很多人说燕麦好啊，西方的医学报告说它降胆固醇、降血糖，对心血管也好，是长寿的秘密。我听了只觉得好笑。你知道胆固醇是什么吗？胆固醇不是敌人，是身体制造荷尔蒙、神经传导、细胞膜的重要物质。你整天想着降，你降到最后是不是把自己的阳气也一块降下来了？我们东方医学讲究的是调，不是压，你压过头了，身体就反弹回来，到最后就是阴盛阳衰，气血瘀滞，百病丛生。这一观念一旦错了，就会一路错到底。我讲一个最根本的道理，脾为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。你吃的每一样东西，最后都要靠脾胃去运化。你脾不好，再好的东西也是毒；你脾健旺，再平凡的东西也能化为精华。那燕麦是什么？性寒而华丽的东西，它不会让你聚精会神，它会让你泄气走精。这些都不是现代人懂的，甚至很多所谓的中医也讲不出来，只会背书。我不管他们讲什么，我只看病人的舌头、脉象、精神面貌，这些告诉我一切答案。我记得很清楚，我在美国诊所的时候，有个台湾来的老太太，每天早上都吃燕麦，说是电视里营养师讲的，说是欧美的长寿餐。她的儿女都在美国工作，每天早上忙也没空煮饭，老太太就吃了燕麦粥配牛奶，吃了10几年。结果呢，她来找我时脸色灰白，双腿无力，容易拉肚子，晚上怕冷，手脚冰凉。我一看她舌头是典型的脾阳虚、华丽不收的表现。我问她，你是不是每天都吃燕麦？她说对。我跟她讲，你是在把自己往虚寒那边推，你在慢慢消耗你的阳气，这就是问题。你年轻的时候阳气旺盛，气血充盈，你吃燕麦可能没感觉，还觉得清爽。但当你50岁以后，阳气开始往下走，你再吃这种华丽寒凉之物，就是在拉自己下水。脾是运化的根本，一旦脾阳被伤，湿气积在体内，你就开始没精神、腹胀，容易困倦、腰酸背痛、关节疼痛。这些都不是老了这么简单，是你的本被吃坏了。现代人最喜欢听别人说这个东西可以降三高，这个东西可以排毒。我问你，身体要排毒是靠燕麦这种滑肠的吗？真正排毒是靠肺肝肾正常运作，是靠气血畅通，是靠每天的作息、呼吸、精神状态，而不是天天吃燕麦这种表面看起来干净、湿热好去的东西。你拉了几次肚子，觉得肚子轻松了，别以为毒排掉了，错了，那是你的气液一起被泄掉了。到最后你这个人看起来虚，眼神空，说话有气无力，这才是真的病。尤其是老年人，阳气原本就已经少，脾胃的功能也弱，再去吃燕麦这种东西，根本是火上浇油，不是雪上加霜。我临床看太多70岁以上的患者，长期早餐吃燕麦，结果大便不能成型，舌头胖大，脉细无力，整个人精神越来越差。他们也找过很多医生，验血什么都正常，但人就是不舒服。我告诉他们，你们不是得了病，是被吃出来的虚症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看法，所有懂得真正中医的老师都知道这一点。我们讲谷为养人之本，但不是所有谷都适合所有人。稻米是中土之谷，是四方之和，小米能安中，益气健脾养胃。但是燕麦它属于北地之物，是为寒地人设计的，用来通便除燥的。台湾是湿热之地，阳气本来就容易被压住，你还天天吃燕麦，就是在加重这个湿寒状态。人到了老年，最怕的不是得病，而是得了病还不知道原因，拖着身体也耗着精神。很多老人家来找我说，医生说他没病，但就是哪里都不舒服。我看了一眼舌头，就知道他是吃错东西吃出来的。你吃错1口2口也许没事，吃错10年20年，那就是在身体里种下定时炸弹。等到老年阳气衰退，那些寒化的东西就开始发作。燕麦这种东西就是华丽的，意思是走得快，不停留。你吃它的时候觉得它顺，
觉得它帮助排便，其实是它把肠道的阳气一块带走了。中医讲利多则滑，什么意思？滑多了就收不住，气也滑掉了，精也滑掉了。你年纪大了还天天吃这种华丽之物，你怎么可能留得住阳气？阳气是人最宝贵的东西，阳主生发，主推动，主温煦。一旦阳虚了，人就像个快熄火的炉子，外头风一吹就冷了，就虚了，又病了。我常讲，人的身体像一个鼎，有3只脚，脾胃是其中一只，你这只脚坏了，整个鼎都不稳了。夜寒，寒就伤阳，滑滑就耗精，这2种性质加在一起，就是慢慢削弱你这只脚的力量。所以很多人年纪越大，排便越稀软，越频繁，甚至有些老人一日3行大便，还觉得这是排毒。我说这是滑脱，到最后肠子无力，肛门括约肌松弛，变成真正的泄泻。这个你拿什么西药治？止泻药压一压，越压越虚，到最后连气都提不上来了。我有个患者60几岁，台南人，早上固定吃燕麦粥，有时候还加点牛奶、水果，他自己觉得这样健康得很。我看他舌苔厚腻，脉象柔软，整个人讲没2句话就累。他说自己没大病，就是容易拉肚子，晚上睡不成，白天精神不好。我给他停掉燕麦，用温阳健脾的汤药调理，3个月后，整个人清爽很多。我不是神医，我只是让他停掉那个伤他的食物，让身体自己恢复。你不要去干扰身体，身体会自然好。但你一直吃错，它就会一直坏。很多人讲吃燕麦可以养心血管，我说那是外行讲的。你心血管好不好，不是靠燕麦，而是靠气血是否畅通，情志是否调和，睡眠是否安稳。你天天吃寒滑的燕麦，脾气一虚，气血生化资源就断了，血不生，气不行，心血管反而更差。你再加上现代人又爱吃水果沙拉，喝冰饮，做冷气房，那就是伤上加伤，阳气被冻得缩成一团，久而久之免疫力低下，情绪不稳，百病齐发。你看古人吃什么早餐？米粥小菜，鸡蛋咸菜，简单温和顺气，不讲求高营养，而是讲养气养脾。你现在的人动不动就说这个食物超级抗氧化抗癌，我说那都是广告词，真正养命的是损天时和地气，调5脏6腑的日常饮食，不是吃了超级食品就能长生不老。有一次我在上课跟学生讲，你知道为什么现代人50岁就一堆毛病，古人70岁还能骑马打仗？因为古人饮食讲节制，讲顺应季节，讲体质差异。现代人只讲科学数据，讲平均值。但你不是平均人，你是一个活生生的个体。你体质寒，你还吃寒；你脾虚，你还吃滑；你阳虚，你还吃清凉，这不是讨苦吃吗？我们讲药性，也讲食性。食物就是最常吃的药，你天天吃，它的性质就会在你身体里发作。燕麦你天天吃，它的寒滑之性就会日积月累，到了某一天突然爆发，你再来补救就晚了。我见过太多老人本来只是小问题，结果越吃越虚，就会变成肠滑、肾虚、夜尿频繁，甚至阳痿早泄。我说那不是老化，那是华丽寒凉之物吃出来的结果。我常讲中医跟西医的最大差别是什么？不是一个讲穴道，一个讲解剖，也不是一个吃药丸，一个吃汤药，而是看人的方式完全不同。西医看你是一组数字，是血压、血糖、胆固醇的集合，只要这些数值落在正常区间，医生就说你健康。可中医看的是你整个人的气机运行、神态、舌象、脉象，我们要看的是精气神有没有问题。这个差距是认知上的根本不同。所以西医说燕麦好，因为吃了可以降胆固醇、控制血糖。我不否认它对某些特定人群，在某些特定情况下有暂时性的好处，但那只是数值的调整，不是身体真正的调和。你数值低了，但气血亏了，这不是真健康。我看病从来不先看化验单，我先看你这个人是不是面带红光，精神饱满，说话有力，手脚温暖，这些都对了，化验单哪怕高一点低一点没有如何。我们东方医学讲的是天人合一，人不能脱离自然而存在。你吃的东西要符合你的气候、你的体质、你所处的环境，而不是全世界统一配方。你看北方人吃的都是面食、牛羊肉，那是因为气候寒冷，需要温热之物来壮阳气。你看南方人饮食偏清淡，是因为湿气重，容易燥热。但现代人一看欧美人吃燕麦也跟着吃，日本人吃纳豆也跟着吃，
结果吃到自己肠胃坏掉还不知所以然。我问你，台湾是什么地方？台湾是亚热带，湿气重，气候多变，本就容易脾虚湿盛，再加上都市人生活节奏快，情绪压力大，阳气受伤很快。你再来一碗寒凉的燕麦粥，是不是刚好踩在伤口上？很多台湾人就是吃出来的亚健康，吃错食物，却以为自己在养生，这才是最可怕的。我们讲脾主四时，尤其主长夏，而台湾几乎全年都像是长夏的气候，脾胃负担很重。如果这时候吃错东西，脾一虚，全身都虚，你会发现很多台湾人动不动就腹泻、胃胀、没有胃口、头昏倦怠、容易感冒，这些都是脾虚的表现。你不从根本调理，只是天天靠冷饮寒粥去压热，结果就变成虚寒夹湿，这比单纯的热症还难治。我记得有位中年女士来找我，她是银行上班族，工作紧张，压力大，自己又很注重饮食健康，早餐就是一碗有机燕麦，加点葡萄干、核桃、蜂蜜。我问她吃多久了，她说快3年。我看她舌头发白、苔腻、脉细软，说话气息不足。我告诉她，你不是缺营养，你是被燕麦吃伤了脾。她听得很吃惊，所以燕麦不是健康的吗？我说健康要看谁吃，什么时候吃，吃多少不是随便一样食物就通吃。我们中医讲因人因时因地因病制宜，不是每个人都适合吃同样的东西。燕麦你偶尔吃少量吃，搭配温补之物还不至于伤身，但你天天吃大量吃，空腹吃慢就是慢性自残。你吃的不是燕麦，是寒凉，是滑脱，是耗气。说到底中医讲的是气的学问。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，为什么现在这么多人精神不好，注意力难集中，容易焦虑，晚上睡不好？你以为这是心理问题，不是气不归元，神无所主，而气的根本在脾，脾是生气之源。你脾虚了，气就不足，气不足，神就浮躁，人就无法安定。这时候你还吃华丽寒凉的燕麦，不是在补自己，而是在耗自己。我不是叫你从此不吃燕麦，我是叫你明白自己身体需要什么。你是一个整体，不是一组数字。你不能只听营养师说这个好就天天吃，你要看你自己有没有这个本钱、这个体质来承受，不然表面上是健康饮食，实质上是慢性消耗，最后变成大病临身。你还以为是老化，其实是错误的养生方式，一步一步把你推向虚衰。很多人听我讲这些还会说，可我吃燕麦后大便很顺畅，不是很好吗？我告诉你，大便顺畅跟大便滑泻是两回事。顺是气机调畅，肠道有力；滑是阳虚精亏，肠道无力。你每天都拉得很轻松，但如果是稀稀变热，变不成形，甚至一天2、3次，那不是正常的顺畅，那是肠滑的表现。我曾经治过一位老先生，70多岁，退休后就特别注重养生，每天早上一定吃燕麦粥，还不加糖不加奶，说是最天然的吃法。他自己觉得身体还好，就是这几年容易累，睡不成，腿容易酸软，脚底常冰冷，还常觉得耳鸣。我一把脉，右寸无力，肾气不足，左关虚浮，脾阳已衰。我没多说，先让他停掉燕麦，换成温补脾肾的早餐，再搭配几味药调理。付出2个月，他晚上睡得好了，脚也不冷了，整个人精神起来了。你以为你在养生，其实是在漏气。气是人的动力，像风一样推动你的血液运转，五脏工作。可你天天吃华丽的东西，气都被带出去了，血就不动，阳就不生，精就外泄。久而久之，你变得怕冷，容易累，脸色暗淡，性功能减退，夜尿多。这些问题不是突然发生的，是几十年一点一点积累的结果。还有的人吃燕麦是为了减肥，我更要提醒，减肥不能减阳气，不能减脾胃的功能。你把脂肪减掉了，气血也一块减掉，那是减瘦。很多年轻人吃燕麦当减肥主食，配的牛奶、水果、坚果，外表看似健康低热量，实际是在生寒伤脾。你一边节食一边吃寒凉的东西，结果就是月经不调，手脚冰冷，脸色蜡黄，精神不振。女人最忌寒，最需要养脾。你年轻时把脾伤了，中年就开始虚胖、失眠、掉发、气色差。这些我临床看太多，不是理论，是活生生的例子。我在美国教课时也讲到燕麦的问题，有个留学生听了，回去试着停掉燕麦早餐，改吃小米红枣粥。
1周之后就发现自己早上排便变成一次油腻，成型了，精神也好了。他发消息给我说，老师，我终于知道以前那种2、3次拉肚子是健康，原来是病态。我说你终于懂了，什么叫虚不受补，人要补对方向，要顺着自己的体质补，你寒就要温虚就要补，湿就要化，而不是盲目追求清淡去油无糖。你身体需要的是滋养，是中正平和的食物，不是那些西方包装出来的养生食谱。燕麦这种东西本来在寒带国家是用来对付干燥应变便秘的，那种地方气候冷，空气干，人吃点华丽的燕麦是为了润肠，但台湾、福建、广东这种湿热地带的人吃多了就反伤脾阳。你再看看中医讲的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主痰之器，脾虚生湿，湿聚成痰，痰主气机，气滞血瘀，你整个人就像个堵住了河道，哪里都不通。你一开始是腹胀倦怠，后来是关节疼痛，头晕目眩，再后来就是高血压高血脂，心悸胸闷。你说你吃燕麦是为了降这些数值，结果反而促成这些病，这是不是本末倒置？中医讲上工治未病，意思是我们要在病还没形成前，就先从日常起居饮食作息上做调整，这比吃什么药都重要。你每天吃进去的东西就是你未来身体的构成，你吃温和的易消化的，你身体就平稳，你吃寒凉的生冷的华丽的，你身体就渐渐失调。所以我常讲，饮食就是修行，吃饭就是练气，你对身体负责任，它就会保你健康，你乱吃它就还你病痛。早餐是一天的开始，是阳气生发的起点，如果这个时候吃错了，你整天都会虚。你吃寒凉的华丽的湿重的，阳气一升就被压下去了，一整天都无精打采，提不起劲。你吃温热的补气的易消化的，阳气才会升得上来，人才能精神充足，这是最基础的阴阳平衡道理。我自己早上吃什么？小米粥、地瓜粥，加几片姜，搭配点炒蛋或者白煮蛋，再来一点酱菜。有人听了觉得这很简单，不够营养。我说你是要吃花样，还是要吃长寿？我们养的是脾，不是嘴。脾喜欢温，喜欢软，喜欢淡，不喜欢冷，不喜欢湿，不喜欢黏滑。你天天吃燕麦、牛奶、水果、沙拉，你是在让脾做他最讨厌的事，他当然罢工。很多人误会清淡饮食就是吃冷的、吃素的、吃没味道的。我说清淡的真意是清气上升，淡味归脾。你吃的东西要让脾胃觉得轻松舒服，愿意动工，那才叫养生。你不是让自己变成一部冰箱，每天往里塞生冷寒凉的东西，让脾胃一个早上都没办法运化，那怎么可能健康？我有时候也开玩笑说，早餐吃燕麦是给脾胃出难题。你想想看，刚起床的时候，脾胃像刚上班的员工，还没热身，你就丢给他一个寒凉华丽的任务，他怎么做？他就开始偷懒或者做了敷衍，结果你这个人也就开始昏沉、懒散、疲倦。你换个方法，给他温热的粥、小菜、煎蛋，他就开心运作，你这个人也就顺畅、有精神、有力气。我们讲无病先防，有病先调，身体是靠平时细水长流的养护，不是靠临时抱佛脚的补救。你天天吃得对，吃得合你的体质，你自然不生病，病也不容易来。你天天吃得错，再补什么药，再练什么功，都是在补一个有漏洞的木桶。我讲这个话是几十年看病教学观察人的结果，不是我个人的喜好。很多学生听我讲完，回去调整饮食，1个月后就发现整个人变了。这不是神迹，是规律。我在课堂上也常讲，食疗重于药疗。你看那些真正懂中医的人，他们不是吃很多药，而是吃得对。他们知道早上不能吃寒的，晚上不能吃生的，知道女人月经期间不能吃冰的，老人不能吃滑的。这些观念一旦建立起来，你一辈子都少病、轻病，甚至无病。你吃错了，再多的名医也救不了你，因为病根就在你每天3餐里埋下了。尤其是对老人家，我要特别提醒你，年纪大了，肾气衰弱，脾阳也虚，你再吃错，损的是本。人到70岁是在保命，不是在实验新食谱。你要养的是阳气，是神气，是气血的精纯，不是吃什么高纤、低脂、低糖。这些名词听起来很科学，但并不适合所有人。你看到那些真正活到90、100岁的人，他们吃的未必科学，但一定符合天道人情，简单节制温和，
有序。所以你问我早餐吃什么最好，我就一句话，吃得让你中午还觉得舒服就对了。你吃完后肚子不胀，不冷不困，不急着排便，精神稳定，气色正常，那就对了。你吃了以后肚子开始胀，脚开始冷，排便变得频繁，那就要反省了。不是因为你老了，而是你吃的东西不合时宜，不合体质。养生不是追求新奇，而是坚持对的习惯。你每天早上吃对了，就是给自己一天的好运开始。你每天早上吃错了，就是给自己种下病的因果。这不是玄学，这是自然法则。很多人问我，老师呢，是不是从此以后就不能吃燕麦？我说不是不能吃，是要知道怎么吃，什么时候吃，对谁适合吃。我们中医讲中庸，讲调和，而不是走极端。燕麦不是毒药，它也不是神药，它只是谷物的一种，它有它的性，有它的作用。你要根据你的体质、气候、季节来判断，它是不是你现在该吃的东西。你是阳气足，运动量大，排便困难，舌苔厚，体内有热，这时候吃点燕麦，润肠没问题。